习近平去当迎宾员，堂堂天朝大国尊严，就这么在120秒的五月天碎了一地，集权的面具被撕碎了。时间定格在2026年5月14日上午9点40分，北京人民大会堂东门外广场。习近平走下那高高的台阶，向左转一步两步，径直走向了世外红毯的最尽头，然后是漫长的整整120秒，整整2分钟。那个曾经在天安门城楼上穿着毛式中山装，高喊着东升西降，那个不可一世的最高权力者，此刻就那么孤零零地站在东门外广场的红毯尽头。在这个权力极度傲慢、讲究绝对排场的黑帮体制里，这120秒的等待是一场公开的向全世界直播的政治凌迟。这个打破所有黑帮常规的卑微物理动作，是这个政权在极度政治危机与经济崩盘的双重绞杀下发出的一声沙哑的求饶。一个集权帝国的统治者，连最基本的虚荣和体面都维持不住，被迫当着全世界的面屈尊保命。中南海的权力虚空已经到了连演都演不下去的地步了。走完了那要命的红毯，大门一关，镜头切掉，官方通稿立马换了一副嘴脸。新闻联播里绝对是中美最高层在人民大会堂共商全球大局，双边关系企稳向好的太平假象。但如果你真的懂中共的政治密码，如果你拿着放大镜去看这谈判桌上坐着的每一张脸，你就会闻到这分明是一台血肉横飞的政治绞肉机。让我们把时间的刻度往前拨，对比一下2017年，同样是川普，同样是这张谈判桌。当年川普往对面一看，那是中共各个系统派出的全明星阵容在上桌分牌，代表国务院系统的是汪洋，把控财经命脉的是刘鹤，统管外事大局的是杨洁篪，捏着政法刀把子的是郭声琨，再加上中办的丁薛祥，那不是习近平的亲信小圈子，那是一台完整运作的国家机器。可是今天呢，2026年5月14日，刚才在红毯上被介绍给川普的，也就是现在坐在这张上午会谈桌上的，我们来数一数这串名单：蔡奇、何立峰、郑乍捷，这全是什么人？全是习近平死死攥在手里的私兵亲信。再看另一边，王毅、马朝旭、谢峰、洪磊、蔡伟，这不过是外交部的一群只会复读机一样执行命令的战狼太监。这张桌上的亲信浓度太高了，高到了极其危险的地步。这恰恰是最高权力被彻底孤立的铁证。技术官僚在躺平，各大派系在冷眼旁观，甚至在暗中倒戈。习近平根本派不出那台完整的国家机器去谈判，他只能把自己手里还能勉强抓住的这几根亲信线，生硬的、惨烈的拧成了一张会谈桌。你以为蔡奇懂外交吗？你以为何立峰有刘鹤那两下子能挽救经济吗？他们坐在这儿就像是皇帝身边最后几个带刀侍卫，与其说是来谈判的，不如说是来堵枪眼的。2017年那桌，美国国防部长没来，所以中方的国防部长也没上桌，对等的经贸谈判。但这一次，美国的国防部长坐到了桌前，中方怎么办？只好硬着头皮把现任国防部长董军也摆上台面。董军是个什么角色？在中共军队那个极度讲究山头和实权的黑帮里，他就是一个连中央军委委员都不是的空壳子。他坐在这张桌上，冷汗直流，因为他心里比谁都清楚，他根本不是在中国真正掌握军权的人。那些真正握着枪杆子的将领，此刻正躲在暗处，死死盯着这张桌子，随时准备在他们签下卖国条约的那一刻扣动兵变的扳机。2017年，那是一张讨价还价的经贸桌，而2026年的今天，这是一张带刀的经贸桌，刀光剑影。这帮人瑟瑟发抖地坐在这张带刀的桌子上，到底要谈什么？保命，保他们权贵家族在海外那20万亿的资产。2026年的墙内是什么光景？是3000块月薪都求职无门的年轻人，
是拿着200块养老金在菜市场捡烂菜叶的孤寡老人，是断供后排队跳桥的绝望中产。而中南海里这群毫无底线的权贵，为了保住家族信托，为了不被美国冻结资产，要拿国运换川普一笑。这哪是国宴，这哪是双边会谈，这是拿14亿人的骨血在熬汤，去填满他们贪婪的胃。朋友们，你们觉得这20万亿海外资产里有几分是咱们老百姓的血汗？今天这张亲信云集带刀谈判的桌子签下的到底是不是卖身契？同意这是卖国契的朋友，请立刻在评论区打出卖国贼3个字，把你们的愤怒打在公屏上。顺便点亮小铃铛，咱们接着往下挖，看看这帮卖国贼到底面临着怎样毛骨悚然的历史镜像。朋友们，咱们普通人在这种乱世，在这种集权即将崩塌的至暗时刻，靠什么保命？没人管我们的死活，国家机器在停摆，维稳铁拳在乱挥，我们只能靠咱们自己的底子硬扛。在这场漫长而残酷的大清算到来之前，在经济大萧条的双重绞杀下，你如果没有一副铁打的身体，你拿什么去熬过这个凛冬？你拿什么去亲眼见证这帮国贼，这群吸血鬼被挂在历史耻辱柱上的那一天？所以今天江峰要特别感谢我们的老战友、老朋友普瑞堂对本期节目的鼎力支持。在这个绝望的关口，普瑞堂给咱们频道的观众递上了一把用来健康防身的利器。现在只要购买普瑞堂的全线产品，单笔订单满$500，就直接送您一根极其珍贵，用来大补元气、拉升身体底线的玄宝黑参。乱世之中，元气就是命。而且这次活动老板极其硬核，多买多送，上不封顶，买1000刀送2根，买1万刀送20根。大家去官网结账的时候，千万别忘了输入江峰的专属优惠码，大写的 JF， 把命保住，把身子骨养硬朗了，咱们才有资格活着看到这出集权大戏的最终结局。感谢大家对普瑞堂的支持，也感谢你们和江峰站在一起。好了，咱们回到那张滴血的谈判桌。刚才说到这帮权贵签下卖身契时面临着怎样毛骨悚然的历史镜像。朋友们，历史不会简单的重复，但总是踩着极其相似的韵脚。今天当我们看着北京人民大会堂里这副残缺不全的有几个战战兢兢的亲信拼凑起来的谈判桌时，很多人觉得不可思议。一个号称拥有9000万党员，掌控着世界上最庞大国家机器的政党，怎么会突然之间瘫痪成这个鬼样子？如果你觉得看不懂2026年的中南海，那么请你闭上眼睛，把历史的日历往前翻，回到那个同样是庚子国变，同样是满城血雨腥风的晚清。1900年6月，慈禧太后在颐和园的深宫里向全世界11个强国同时宣战。那时候的大清朝表面上看也是万众一心，底层高喊着扶清灭洋，把紫禁城周围围得水泄不通。老佛爷觉得民气可用，大清的盛世就在眼前了。可是就在北方打得热火朝天，八国联军的军舰已经逼近大沽口的时候，大清朝真正的经济命脉所在地南方发生了什么？两广总督李鸿章，两江总督刘坤一，湖广总督张之洞，这群大清朝真正的封疆大吏，帝国的中流砥柱，他们在干什么？他们在勤王吗？他们在调兵遣将保卫老佛爷吗？没有，绝对没有。他们做出了一个震惊世界也彻底宣判大清朝死刑的决定，东南互保。这些手握重兵，掌握着大清朝最丰厚税收和资产的总督们，秘密和外国领事馆搭上了线。他们发出一份明码电报，公开宣布北京那个要求对11国宣战的圣旨是乱命，是矫诏，我们东南各省不奉诏，不参战。我们大清的南方要和洋人们继续做生意，继续保全我们的财产。大家仔细咂摸咂摸不奉诏这3个字，这在皇权时代就是极其赤裸裸的公开叛变。
可是老佛爷敢把他们满门抄斩吗？不敢，因为大清朝的银库是空的，真正的财富，真正的洋枪洋炮全在这些总督手里。当朝廷的疯狂举动即将毁灭他们家族积累了数十年的巨额财富时，这群官僚精英极其冷血的，毫不犹豫的把那个坐在龙椅上的老太婆像一块破抹布一样扔给了八国联军。现在你再睁开眼睛看看2026年5月14日的人民大会堂，看看习近平手里仅有的那几把椅子，你以为21世纪高科技数字集权版的东南互保就不会出现吗？大家想想，2017年坐在谈判桌上的那些关键职位的掌门人，他们提拔的人还在，但是今天这帮人偏偏就不入局，而他们代表的就是中共内部庞大的技术官僚系统，代表的是江浙沪珠三角那些盘根错节的权贵利益集团。当习近平的战狼外交彻底破产，当3年风控和随后的经济大崩溃把国库彻底掏空，当美国和西方世界的金融制裁大棒即将砸下，要冻结他们家族藏在瑞士银行、华尔街信托里的那20万亿海外资产时，朋友们，最致命的一击是什么？是军权。当军权其实已经悄然落入改革派刘源手里的时候，这群中共的现代总督们做出了和张之洞、李鸿章一模一样的选择。他们跳船了，他们在物理上拒绝出席这场国宴，他们在用最沉默也是最震耳欲聋的方式向美国人、向川普传递一个信号：红毯上那个罚站了120秒的家伙已经代表不了我们了。这不就是大国分裂的前兆吗？大家再仔细看看，那个人民大会堂的残局里少了谁？李强去哪儿了？下午的行程表揭开了谜底，李强不陪着那位孤家寡人舔舐伤口，他跑去见谁了？苹果、英伟达、特斯拉、波音，还有花旗、高盛、黑石、贝莱德。这串名单可是死死捏着美元印钞机，卡着全球科技命脉，把控着中国产业链咽喉的真正主子。这就是今天这场荒谬大戏最惊悚的底色。这和1900年的晚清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双簧。慈禧输就输在他真以为这天下是爱新觉罗家的，结果东南的封疆大吏们早就开始盘算自己的家底了。而今天的习近平也死死卡在了这个致命的历史轮回里，他以为自己还高高在上的坐在牌桌的正中央，殊不知那些真正手握重金、捏着资产、早早安排好退路的人，早就抛下他，抢先一步去保他们主子的美元通道了。咱们来看看这场所谓的最高规格安保礼遇背后的水有多深。70辆，整整70辆，浑身漆黑、武装到牙齿的美军超级战车，就这么如入无人之境，大摇大摆地碾过机场高速，碾过4环、3环、2环，最后直插那个号称连一只外国苍蝇飞进去都要被政审8遍的权力绝对心脏。天上有美军的间谍卫星死死盯着每一个死角，几百公里外的海域，航母编队和日韩基地的战机群全部处于最高战备，20分钟内就能飞抵北京上空，随时可以投射毁灭性的力量。面对如此大军压境般的阵仗，官方通稿是怎么洗地的？叫中美关系稳定健康发展，叫大国之间相互尊重。荒谬、滑稽，简直是细思极恐。你真的以为高层脑子里进了水，突然大发慈悲，甘愿背负引清兵入关的千古骂名，也要给美国人这么大的面子？美国总统出访日韩，出访欧洲那些铁杆盟友，什么时候搞过让70辆战车直接包围别国首脑机关的先例？这是老习极度恐惧的映射。当一个人连身边端茶倒水的警卫员都不敢相信的时候，哪怕是敌人的枪管也比同志的暗箭来得有安全感。仔细看看这位中共最高层最近的行踪，神出鬼没，居无定所。为什么？因为野战军随时想把坦克开进北京，但偏偏老川来了这么大的盛世，这是一场躲不过去的政治大考，他必须出来嘚瑟一番，必须检阅3军仪仗队。可是他敢吗？
要不是幕后的决策机构在往下压，他只要敢站在那群目光深邃、心思各异的军头面前，谁能保证队伍里不会突然射出一发冷枪？谁能保证那不是他政治生命的绝唱？军队里的反派势力本以为能借着安保布防的机会伺机发难，结果绝望地发现，挡在他们面前的不仅是大内侍卫，更是美军的狙击手和激光武器。谁敢乱动？你敢乱动，美军的防卫系统会抢先一步让你灰飞烟灭。堂堂大国元首为了防范自己军队里的反叛势力趁机逼宫夺权，竟然主动把世界上最致命的美军火力网变成了自己防御内部哗变的最后一道盾牌。这就是一场以出卖国家体面为代价的赤裸裸的黑帮龙头保卫战。咱们再来看看中共的宣传机器，新闻联播热搜第一名是什么？川普对他用了您。这帮喉舌已经卑微到要把别人的一句客套话当成救命稻草了。但你们仔细看视频里，他的领带歪到姥姥家了。任凭外宾在那儿滔滔不绝，他却只能像个木雕泥塑一样微笑不语，彻底暴露了他被军方和元老强行架上台前当提线木偶的凄惨底色。这说明他连最基本的临场应对能力都丧失了。红毯上尽失颜面，国宴上总该挽回点吧。你看，马斯克做着鬼脸，库克比着耶，黄仁勋笑得合不拢嘴，喉舌拼命证明外资依旧看好中共。醒醒吧，资本是最嗜血的秃鹫。为什么马斯克敢在庄严的国宴上带着6岁的儿子穿中式马甲瞎晃悠？因为他来之前早就看过了情报机构递交的底牌，他无比清楚，对面那个领带歪斜的元首已经是一个连自己命运都无法绝对掌控的政治符号。节目最后，咱们把目光从金碧辉煌的大会堂移到底层的少年宫后台，在那里，一群权贵子弟被满头大汗的官员逼着强行改口，高唱老美一家亲。班农先生锐评的好，你现在看到的大概就是2036届、2040届哈佛大学的中国学生班底了。而此时此刻的民间呢，老百姓用200块养老金的血泪把那些宏大的通稿糊在墙上，用来绑架14亿人的洗脑神话已经被70辆战车的履带彻底碾碎。失去了底层的信任，这座沙堆上的权力城堡还能撑多久？大戏已经落幕，分赃已经结束，接下来就是暴风雨洗刷这片修罗场的时刻了。朋友们，保重身体，我们清算日见。